今天仍然是风非常的大，我又来到了鸟岛莫瑞外。今天我有防风罩了，所以说整个声音应该会稍微好一点吧。哇，我已经连着冲了6天的浪了，今天是第7天了。现在你可以看到海里的浪是由于风大的原因，所以说里面的浪是非常的乱。然后现在我是没有看到有一个人在冲浪的，但是有人在玩风筝冲浪，就是这里，可以看一下，哇，风筝冲浪还是挺帅的。现在已经是大概下午5点半的时间了，所以说今天是一个夕阳冲浪的节目。由于冲浪是一项对于体力要求比较高的运动，再加上海水比较冷，所以每次下水之前我会做一个简单的热身运动，这样可以比较有效的避免在水里发生抽筋的情况。之前也有小伙伴问过我，就说你在海里一个浪扑过来，你的板就被拍飞了，那你怎么办呢？你可以看到这里我正在用一个黄颜色的绳子绑在我自己的腿上，这个绳子的作用就是连接着我的身体和这个板，所以说你在海里是无论如何也不会远离你的板的。绑好了腿上的绳子，这个时候我就抱着我的板在慢慢的向海的深处一点一点的走。今天的海水温度大概是19度到20度左右，虽然我穿着湿衣，但是刚下水的时候还是挺冷的，所以说要让自己的身体一点一点的适应这个海水的温度。在这里有一个浮板的小技巧，就是第一，首先让你的板和整个海浪的方向处在一个90度垂直的状态。第二，就是在海浪接近你的时候，用你自己的手去压一下板尾的地方，这样让板头翘起来。现在向海的深处走的差不多了，基本上海水是在我胸口的这么一个高度，我现在要开始准备抓第一个浪了。首先把整个身体趴在板上，这个时候就开始用力的划水，产生一个向前的速度，直到你感到身后的浪给你了一股强大的推力向前运动。这时要果断的用双手撑住胸前，把自己整个人给撑起来。撑起来之后就立刻用双腿去站上板面，很快我就失去了平衡，倒向了海里。来，我们现在看一下刚才的慢动作回放。整个动作一气呵成，天衣无缝，丝毫不露破绽。紧接着我们再来看这一个浪，这一个浪由于我划水的速度不太够，所以没有能够成功的抓住这个浪。接下来又是一个没有抓住的浪。这个浪可能是今天我抓的最好的一个浪，但是从这一段视频又可以看出来我的一个站姿的问题，就还是站得太直了所以我需要在接下来的练习中强化我的站姿，让自己的身体站得更低一些。所以冲浪就是这样的一项运动，不断的站起来，不断的倒下去，不断的翻滚，不断的与大自然争斗。与天斗其乐无穷，与地斗其乐无穷，与人斗其乐无穷，与大海斗更是其乐无穷。今天是每天浪一下计划的第7天，我是朱峰。最近我有其他的节目都在制作当中，马上就会上线。谢谢你收看并订阅新西兰漫游指南，再见。